而原本AI 在这个阶段它就是大投入少收益的突围阶段，属于是武功练到最关键的阶段，突破之后就是神功大成，一不小心就会走火入魔。美国投资人现在每隔一个季度就要求来站起来走2步，把财务报表给我看看，表演一个胸口碎大石，证明你能赚钱。资本的短视无法接受 AI 短时间无法赚钱这个结果，而美国的 AI 模型又没有打穷仗的本事，于是就只能在技术上选择闭源，在模型比较中选择闭嘴。按照现在的情况再发展下去西方会再次给自己造一个 AI 上帝，然后再俯首叩拜个2000年。自从小鹏的发布会上提出了物理 AI 这个概念Physical AI， 实际上就跟指出了皇帝的心意一样，言简意赅地暴露了美国云端 AI 或者说是离身智能没有载体的这个现实。那就有专业人士说了，人家呢是要一步到位，以最先进的芯片、最不计成本的算力，直接诞生一个超脑级别的 AGI， 到时候现在很多不能解决的问题，就能随着全知全能的 AGI 诞生迎刃而解。各位听这个觉得眼熟吗？从诺亚造个方舟拯救人类，到摩西带领族人出埃及劈开红海，再从骇客帝国的 Neo 是天选之子，然后到刺客联盟里面根据织布机去搞暗杀，这么多年了，西方人对于能有一个先知降临指引方向，施展神迹改变一切眼前解决不了的困难，还是这么情有独钟。2000多年前他解决不了问题就造个神，然后声称神可以解决问题，现在解决不了发展和称霸的问题，再造一个神，声称可以解决一切的问题。现在美国人之所以对 AI 对芯片对美股七仙女寄予厚望，它已经不是一种理性上认为英伟达的算力一骑绝尘，美国的大模型技术上所向披靡，而是一种精神上的信仰，或者说是一种寄托。只要 AI 赢了东大，美利坚的荣光就会降临，如福音一般。现在挨饿的失业的啥都不会干的美国人民就会在 AI 的拯救之下过起好日子来。现在造不出来的6代机高超音速导弹，修不好的潜水艇和航空母舰，通过 AI 险胜就能回到美国。这哪里是要搞技术突围产业革命，这是要给信仰崩塌的西方人再造一尊真神他们现在对于砸能源砸资源堆算力炒融资造出最先进的 AI 的本质，其实它就是一个悖论。我要造一个东西解决一堆现在我解决不了的问题，就像寄托于说我要学会杨振宁先生的规范场论，然后以后所有的初中物理考试都考满分一样。本质上如果你解决不了现在的问题，其实就根本没有办法触及到解决更高问题的边界呀。就像解决不了电力供应，解决不了终端反馈的问题，云端 AI 就像一个缺乏稳定供血又缺乏智端神经的胚胎，永远不可能进化。而以西方人造神拜神敬神的惯性，这种 AI 的发展模式很快就会变成 AI 先知。他们输入一个任务， AI 给他一个 sign， 然后信众就膜拜执行，像极了刺客联盟里那个织布机主打一个不明觉厉，然后发现这玩意儿早都坏了，其实就是为了满足特权阶层的私欲罢了。其实归根结底，西方现在的 AI 路线也好，曾经科技领先之后大搞垄断技术护城河，然后各种专利各种技术保密，归根结底它都是一个心理状态，就是懒。展开点说呢，就是短视，总喜欢走一切的捷径。天下间最贵的就是免费，最跑断腿的就是捷径。如果西方在科技进步之后保持生产和研发的速度，在原有的基础上坚持日拱一卒久久为功，其实也就没有我们的事儿了。但是当他们发现自己可以搞一个技术垄断的堡垒，申请一个专利，谁用这个技术都得给我交钱的时候，那天天都有现钱拿，谁还花那么大的时间和精力去搞创新呢？在想方设法不让别人学会和自己努力保持优势之间，他们一定会选择前者。在快速更容易赚钱但是有可能满盘皆输，以及脚踏实地自力更生能长长久久这两个选项之间，他们依然会选择前者。这其实就是中美两大 AI 路线的根本性的差别和迥异的前途之所在。闭源直接造富，开源群策群力，两个选择早就埋在了历史的注脚里。对于中国人来说，解决一个几乎不可能完成的任务，最正常的模式就是积跬步以至千里，愚公移山，坚持才有胜利。没有一步到位的胜利，也没有日积月累过不去的难关。从老祖宗开始，我们的经验就是这个，大家一起上，干它个180年，何愁生而不平。没芯片先用次一点的试试呗，学霸3支笔，狠人从不抱怨条件。没有资金就找低成本的路子呗，从来没听说过哪个学神是靠花钱补课堆出来的。于是2024年，美国一众 AI 公司还在找各种茬指责我们抄袭，他们自己搞闭源，然后泼脏水，试图拖慢我们作为对手的发展速度，自己则躺在美国必然会带领全人类进入新的创新周期的预言里，享受着像 Neo 一样天选之子的感觉。
主角光环的这种快乐让他迷失。2025年一开年就被开源的 DeepSeek 以1/20的成本直接砸在了脸上。当时美国媒体喊的还是哎呀斯普特尼克时刻，结果就在1周之前，月之暗面的开源模型 Kimi K2 Thinking 正式发布，并且在多项核心测评中全面超过 OpenAI 的 GPT-5、Anthropic 的 Claude 4.5 等闭源模型。现在美国对手喊的是又一个 DeepSeek 时刻，非常好。西方的学习曲线最陡峭的领域就是在起名字这个专业上。今天呢，阿里已经秘密启动了千问项目，是基于千问最强模型打造的一个同名个人 AI 助手千问 APP， 全面对标 ChatGPT， 加入全球 AI 应用的顶级竞赛。可以说开源之下，人人都有机会进入少林的藏经阁里钻研，能不能一统江湖全看诸位的本事。而闭源模型其实根本不是什么特殊的修炼秘籍的需要，闭源收费根本它就不是一个技术优先的选择，而是一个商业优先的选择。实际上就是因为一直期待重金出奇迹，所以大额的资金注入之后，如果用资本估值模型来考量，不收费或者收费低的模型就是盈利能力差。在资本回报驱动的商业利益模式下，一个技术优先的科技公司是一个很糟糕的投资标的。现在的美国 AI 公司真正比的不是谁的技术更牛，而是谁通过堆算力、堆资金，显得自己最终一定会赢得比赛。这种牛不牛需要规模来凑的业态，就决定了那为了得到融资的机会，有能力一直维持在赛场上，就必须要给投资人证明我可以，我很行，我能赚钱。以至于美国现在的 AI 公司模型迭代都成了副业，主业是商业运作、炒概念、打包作价、搞会计报表繁荣。开源没有收益怎么做会计报表？没有新模型可以起个名字，没有漂亮的会计报表，公司融不到资，比赛就会立刻结束。被投资人抛弃就意味着没有算力。学霸可以3支笔，美国未来可以解决一切的 AI 先知却不能没有钱。实际上大空头的原型，曾经成功在08次贷危机里获利的 Michael Burry 也是看准了这一点。他这几天就发推说，那些所谓的超大规模算力服务商正在通过延长芯片折旧的年限，压低折旧的费用，人为放大 AI 热潮带来的账面利润。简言之，他的意思就是 AI 根本不赚钱，所以撑不住现在的股价。而原本AI 在这个阶段它就是大投入少收益的突围阶段，属于是武功练到最关键的阶段，突破之后就是神功大成，一不小心就会走火入魔。美国投资人现在每隔一个季度就要求来站起来走2步，把财务报表给我看看，表演一个胸口碎大石，证明你能赚钱。资本的短视无法接受 AI 短时间无法赚钱这个结果，而美国的 AI 模型又没有打穷仗的本事，于是就只能在技术上选择闭源，在模型比较中选择闭嘴。实际上美国产业内也一致认为，闭源模型会因为保密和收费的需要，在技术升级和创新方面面临着显著的限制，导致技术迭代的速度放缓，创新的路径受限，以及在某些情况下不得不牺牲技术选择的多样性。这种技术封闭到商业垄断再到创新受限的恶性循环，才是闭源模式的内在矛盾的诅咒。然而其实更要命的紧箍咒还在前面等着呢。没电还缺人。众所周知人工智能是当之无愧的吞电巨兽。根据摩根士丹利的测算呢，到2028年，由于 AI 数据中心的大量消耗电力，美国可能面临高达 20% 的电力缺口。要知道美国缺电它不是一个能源问题，是一个利益难以统一的内部制度问题。美国的电网可以说是美国作为一个封建制传承的国家最标志性的证据。混乱难以统一，土皇帝才是主子，皇帝怎么想与我何干。美国的电网从建立之初就是以私营电力公司为主的，可以说是一个区一个电网。即使到了1930年的整合期，也是自愿整合。那随着后来大萧条开始，罗斯福新政之后，才形成了比较有规模的公私营并存的混合体系。也就是纵向上，美国的电力被切成了公私2块，横向上呢，又因为美国的联邦制，即使公家的电力公司也存在着联邦和州的2块。然后呢，美国也算地大物博，各个区域的自然禀赋又不同。东部有煤炭，于是火力为主，加上山脉的阻隔，所以只负责落基山以东。那西部呢有水资源，所以呢以水电为主，主要负责山脉以西。而德州呢天然气又非常丰富，于是又形成了自己的独立电网。3大电网仅通过很少数的低电容的直流线路连接，各自为政。而协调电力的决定呢又分公私2块，
私营呢又分成了几块，可以说啊，北美大陆的电力就被切得稀碎稀碎的。而这都还不是最糟糕的，最糟糕的是美国的电网严重老化，70%的输电线路运行超过了25年。而在老旧的电网之上，技术升级根本就没有物理支撑，于是特高压技术从1967年就开始试验了，60多年了，到现在也没有一个真正意义上的特高压输电线。而随着去工业化，现在美国连变压器都造不出来了。自从跟我们脱钩断链之后，美国的变压器的交货周期长达26个月，也就是说现在下订单到2028年刚开始交货，那20%的电力缺口怎么解决呢？美国人最后的希望是 AI。 咱们在这里捋一下逻辑，有点乱啊。美国需要发展 AI， 所以需要电，电因为自然环境、制度落后以及大资本的垄断，所以供给困难。想解决困难，就要解决前面这3座大山。在3座大山解决之后，在物理上还受到了限制，没有变压器，而变压器需要26个月才能交货。美国人无法解决变压器、输电线、输电技术、制度缺陷、大资本的限制，但是呢，还觉得自己能解决 AI。不得不说，什么能比建立在抛开事实情况不谈的基础上的想象力更具有创新性的呢？估计啊，按照这个思路发展下去，很快 AI 就会有一个塑像，然后就会有人开始虔诚的祷告。唯一的一点心理障碍就是 AI 之父们一大半都是中国人，据说他们创造 AI 的时候啊，用的是中文，所以他们念经的时候用中文还是用英文 ，to be or not to be， 这又是一个问题。实际上啊，美国的 AI 模型证伪它只是一个时间问题。软银清仓英伟达的股票，说是为了投资 Stargate 回笼资金，其实明眼人都明白，失去中国市场的英伟达不会有多少未来了。靠吃美国最后一点芯片性能技术家底的美国式云端 AI根本撑不过2027。在美国路线失败的那一刻，其实就是我们的 AI 路线带着全人类进入下一个周期之时。作为启动全球经济引擎的唯一的点火器，发展的速度将会是非线性的飞升。今天李彦宏也用了涌现这个词描述中国 AI 的未来。这里啊，涌现指的是系统科学里的一个专有概念，核心的意思就是整体大于部分之和。涌现发生的关键前提是必须从低层的个体到高层整体的属性跃升，这种必须有序的改变，不是简单的量变达到质变。像美国 AI 那种把单一的特征简单的叠加，就是加钱，它是不会出现量变的，因为没有从低到高逐层的解决问题，第一层你都叠不上去，想突破最后那一层就是痴人说梦。这篇文章其实是在昨天成文的，昨天晚上美股大跌，事实上也证明只要我们越成功，美国的 AI 路线也就越离失败不远了。在周期的交汇上，人类世界从文明到经济都会发生巨大的变革的当下，非线性的涌现才将是未来的常态。对于普通人在周期转换的时点，最关键的是不错过涌现那一刻的关键性上涨。国家如此，行业如此，个人也是如此，未来是属于我们的。这么长的看完了，关注一下吧。